江东逝水，浪花淘尽英雄。四喜成败转头空，青山依旧在，几度斜雾红。北伐渔樵江渚上，观看秋落春风。一壶浊酒喜相逢，古今多少事，都付笑谈中。话说国家大事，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啊！唱三国，梅花三回开头之段啊。上一回国家之乱本无常，国家之乱没一定多，行乱，哎，这都得太平，太平一时可能要乱。眼里是国家之乱本无常，孙盖报万岁前就不上榜。谁能说这一千年一万年你不道歉？汉高祖斩杀旗，一统万象，各自自心心为帝王。汉高祖猛登山，斩杀二旗，一统天下，光想就是自寻机会。大不幸二百年来，王啊莽篡。到后的来天下传子，汉献帝这可惜他我做不明的不做账，这都只会重新的还完这四场事。他点的你梦追却被的乱草岗，他却能给天下惶惶啊，国高兵起这个一个家，他招兵买马的春节阳，他眼睁睁九州四海来，刀兵猛动，可怜他恨死江山都不久长。